又是你干的好事。这里面可是宋城赤兰香泡制的茶，当初费尽心思骗过秦叔救你性命，不是为了让你隔三差五就将我的酒换成茶水。时间不多了，我去拖住秦叔，你赶紧去棺材里把萧凌州弄出来。罪过，罪过。时间不多了，这药只可以让人假死六个时辰，你再耽误，躺在棺材里的就是你我。明白。这茶是我好不容易寻到的，不可浪费。我的酒呢？酒这东西多喝无益，且劳形伤身。我问你，我的酒呢？倒了。你，那我就把你的茶给倒了。哎，还记得去年，殿下和王爷也是这样站在湖边。只是身边的人不一样了。你说圆圆去哪儿了？等等，院子里的树下还有两坛酒，果然被你藏起来了。